Radio 5峰。形容这种控制后不甘，只是瞬间不发见容之力，一时气息。多谢你，我拖累众人了。若非青龙得志，以剑龙之力诛妖混沌之辉，亦无轻易脱困了。这个虚无真实高差，以利用五方力量压缩他之万之力，再明人不发，不知停车关门之势，更若顺势开启门扉，脱困之策，不磨奇迹功亏归，但也不算完全失败。至少最后的混沌之辉告知先前也略为闭合，此计应可拖延虚无脱出的时间，这段时间再设法凝聚众力。倒是虚无风采悠然，众人力量无够顺遂。哈，我是想各地众人不要伤心，我风采观察用这些力量不足数的，已无此意，硬是想分化三高。小魔之言不足为信，今日几次认为，众人经历此前一批，就此解散吧。但我又感谢众人之配合，往后就有需要，日本将会全力配合。提魔之行，今义不容辞，感谢诸位。又有地位，我便甲众人提起。笑，故事，又是这组九龙之力，又是变成封印虚无。董无玉，形容一故事，笑。力量不够顺遂，只能可怜吗？